哎，我们今天来这边干嘛？等下进去再讲，是不是？没有啊，我在这边就可以讲了。我的游戏你看见了没？订阅了没？告诉你，订阅了没？五六七再见耶！大家好，欢迎来我频道。今天，哎，我们今天来这边干嘛？啊，我们今天来这边，你找我来这边干嘛？我就无聊啊，找你来，离我家近嘛，拍个片这样子。不是啊，你拍片什么东西都没跟我讲啊，到底要拍什么？没东西我有带，没事，你东西我相信你都有。我今天东西我都有，都在你枪箱里面了。所以今天到底要拍什么？我们等下进去再讲，是不是？没有啊，我在这边就可以讲了。来啊，我们今天要拍什么？你枪箱有什么？有阿波吗？有阿波，有长标吗？有长标，那就对啦。那到底要拍什么？这两个一起拍啊，这两个一起拍，那影片到底要拍什么东西啊？就是新手的疑问啊，到底是长标比较好用，还是阿波比较好用啊？那到底是要让新手知道什么东西？让他们知道，所以长标需要长什么样子，阿波需要长什么样子。好，但是你选这间，他妈有没有搞错啊？不是啊，你不是有约朋友？那晚一点他们才会来，我们提早到啦。大家一起欢乐欢乐嘛，对不对？好啊，干他妈这件我真的没把握说，走啊。怎么样？没什么人，对啊，没有什么人。我现在还没有看到半只泰国虾，我还没有看到半只泰国虾。其实我今天最主要找你来，是因为你的商品那么多，对不对？种类那么多，对，有4种嘛，对不对？那你看，新手如果要入坑要买，到底要买什么？他也不知道它长什么样子啊，那你就要来介绍一下啦。我的长标就这两只我比较常用而已哦。这个鬼才长标3分的，跟这只鬼才的倒折标啊，我都是用2.5的比较多。阿波，你现在用哪一个？阿波现在我就是用我的经典波1号跟1.5号的，大概这2颗号数就比较接近它的上面这个1分跟1.5分。啊，前面的就比较前面，因为它可能厂商在标示上出一些问题啊，所以它的号数跟它的分数都不太一样。就是最近。你钓竿呢？你钓竿呢？哦，在下面啊。其实我知道在下面了，我无情工伤了一下。等一下，我们先钓长标，先钓阿波，都可以看你。那我们先钓长标好了。好，先钓长标就先钓这个，因为我2个把它我们做个区别这样。OK。我们今天先钓这个鬼才，大家比较所知道的这个标形状，就是普通长标的形状，跟这个大家比较常知道的这个阿波的形状，哦，就是我的这个经典波。我们今天主要来把这2个介绍给大家。那等下中间过程中呢，我会来跟大家讲解一下这个讯号出来，哦，然后大家新手在看这个东西之后，是要怎么去找到自己习惯的这个长标跟阿波。OK， 我准备装备，砰 ，OK， 好啦，为了方便我们拍摄，我们只能选这个。以当地钓友来觉得，可能这个位置不是说非常好啦，但是我还是没关系，我们选择这个位置来帮各位新手们讲，我的这个鬼才长标这个讯号，让大家一部影片可以看到2个不同的讯号。好了，那大家现在可以看到，哦，这就是我的鬼才长标。哦，它现在在水泡的旁边哦，它的这个是没有讯号，这个它就是会这样子稍微算是跟着这个水泡这样子上下跳动波动这样子，这是非常正常的哦。让大家去看一下，新手们对于这个讯号这样就是没有讯号的状况，这样子你们的判别能力是否可以去判断说，它到底有没有讯号 ？OK， 大家有没有看到这个讯号？载浮载沉的，那这个时候我们就拿起来，拿起来它就沉下去了，轻轻的往图标正上面一开，就是这么轻松简单。钓虾很难吗？
大家，它现在这个有点标角哦，斜往水泡，我这不是很确定它有没有吃啊。稍微崩一下，一样到它的正上方哦，到它的正上方，它再沉就可以打了。它只要再沉一下，干，它不沉了嘞。好啊，我又是在讲解的时候错过了开枪的时机啊。它真的不沉了呢。沉了哦，哦，打在浮一样哦。我跟你讲，新手你们在钓哦，一开始刚开始钓这个天平的时候，就是打在浮标上方，稳稳的。哎呀，非常的快啊，这个我这边稍微有一点微微的反光，哦，来一样1、2、3，虾子有在靠的感觉，大家有看到它闪了2下吗？哦，这边哈，因为这边可能比较高一点，这边比较深，我会往我的右边带一下。大家你们在量水深的时候，到一个虾场量水深的时候，就要知道你的位置前面哪里最高，哪里最深。哦，有没有？它现在这个往下沉，我往右边带，往我深的地方带，它就下沉，回来到它的浮标正上方打。这只就公的了。大家你要去习惯哦。它这个水泡跟长标这个吃水线，它载浮载沉的这个频率啊，频率大家懂吗 ？Understand？ 你有明白吗？哦，频率，然后它会突然有一下，像现在这一下有没有？它突然下去一下，蹬一下，比较大力。哦，这个你需要比较长时间去看，才看得懂它这个比较大力的这个讯号。那比较大力这个突然会比较下去，比较大力一下。啊，虽然我这样讲，你们大家可能不是很明白，有没有？来一下，有没有？这个很大力一下，这个杆子稍微拿起来，这只好像没有吃，跟着它走一下。哦，我会选打它标尾的方向。哦，因为它的标角刚才比较倾斜一点，算是让大家今天有看到一个比较。跟前面4个比较不一样的讯号。好，那我们今天希望前面这4个的这个讯号是5个。好，5个。那大家对大家有帮助哦，让大家知道说，去认识，长标，在我的这只长标，我不知道其他只长标会不会有这样子的效果。哦，我这只长标基本上就是这样子。那待会呢，我来换我的这个。经典波的部分啊，那这个阿波呢，就是大家最通用的、最常用的这个藻型的这个形状，大家在市面上比较常看到的这个阿波的形状，好不好？来，我稍微更换一下装备。大家现在可以看到这个阿波现在是没有讯号的状态，就是会这样子随波逐流，随波逐流。哦，然后稍微有一点点微微的载浮载沉。那我这颗呢是。3.5号的鬼才经典波，搭配阿北的85天平，就是目前大家看到的这个状态，好不好？
哎，往右边，我们这边比较深嘛，往右边这边带，它下沉，然后回去之后，它又变成起起伏伏，那种举棋不定的这种要沉不沉这种感觉。代表说我们刚才浮标呢，飘到了它这个比较浅的地方，所以我们的钩子就有可能是托底的，或者是贴底。啊，我现在目前是稍微量贴底的，我前面这边量贴底，甚至到那边到刚才我们只是开枪的这个位置呢，可能就是拖地的。刚才点了一下，大家有看到吗？放着不理它。哎，很大力一下，这个一看就知道没有吃啊，走的。稍微看一下，判断一下它头在哪边，它往左边跑，打右边。是不是？它有掉，没有吃啊。有时候大家看那种阿波讯号出来啊，如果一开始一出来原本没讯号，突然一出来就冲的那种，基本上10只有9只都是行军虾。行军虾我推荐各位一律打它的反方向 ，understand？ 走得很快，走得很快，打了。他刚才稍微往我的右边一个move，我马上给他一个左边的move，你看是不是？哦，你看是不是打到他的小雷达？耳朵还在，再丢下去。哎，他又在行军号了，再往我的右边走。我等一下看他有没有继续沉。有沉，封住，打。哎，完美的喷了一只虾，大家有看到吗？哦，这个轻松在空中转体2圈半，这样子画下一个完美的句点。好，那待会呢，我们最后再来跟大家仔细稍微小小聊一下这个今天掉下来这个大家可能会有哪些想法跟感觉，或是有什么想问的，好不好？我们时间差不多再剩10分钟，好，待会再聊。相信各位刚刚看到现在这个画面，对，当天我们的摄影器材出了问题了，然后我回来剪片的时候呢，才发现，我这个片段完全没有声音，完全没有声音，所以那我就简单跟大家讲一下，大概那天的结尾是讲了什么。那天我们大概就讲了关于今天使用的阿波以及长标呢，就是讯号就以上呈现就是这样子，然后也非常浅显易懂，也告诉了你们走号啊还是吃号应该怎么打，我们对于行军虾该怎么处理。然后很多新手都会问说，到底是长标比较好用还是阿波比较好用？这就是见仁见智了，就是每个人喜好不一样，每个人想眼睛去看东西特别容易辨识的东西也不一样，有人喜欢长形的，有人喜欢一颗圆圆的东西。然后大概讲的就是这一集是上集，然后下一集会为各位带来道德标跟胡萝卜的讯号，对，大概就是这样。好了，感谢你们今天的收看，我是凯凯，拜拜。干嘛？那什么？小带虾，你看一下，小带虾，我看它是什么奖励，它有写100块。100块，拿去换哥点，拿去换。而且我是勾他的彩带上来的。100块，我要去换100块。100块。这怎么换？这块100，哎呀，100块。我还了100块，再加一次吃。
快死的起来！如果有100块，还要拍照，还要拍照取证呢。真的假的？我想发他们的粉丝专业嘛，他到底是他要蹭我们的热度这样，是吧？还是我们蹭他热度？再钓个2只吧，应该没了吧？再钓个2只吧。这么厉害，再钓个2只吧。我无意间呢。